老师啊，叫老师我是不行啊，这个我这个我不配啊，谁叫老师啊，整的这么燃的歌，你给我整的我都不知道唱啥了。我这嗓子可不是那装的，说那个嗓子不行，是正经现在嗓子不太对了，懂吗？唱个嘚儿麒麟的，我死都不再唱了。现在我跟你说，晚上好，晚上好，刚回来啊，皇马啊，皇马不要贴贴啊，皇马容易你们被隔离啊。不错，米诺声音唱得好，稳定，唱真好呀。声笑滔滔两岸潮，浮沉随浪几几招，苍天笑纷纷是长潮，谁负谁胜出天知晓。花出生笑，青春如潮，为黄河水这么会好，可留真要坚持如刀，锐上喝醉看我未老，让海阔天高高声大笑，笑我勾销万泰在逍遥。翻开你人生的经典，发现你啥子都没带，该如何看待你自己，时间去大气去准备，是那些融合不下去，出脱了头人的夏天，是那条路就不好走。滔滔两岸潮，浮沉随浪几几招，苍天笑纷纷去相招，谁负谁胜出天知晓。成日不语世人肉血，逍遥的侠客要踏上江湖归路，做战火修行不枉此生虚荣，万里阻拦在他们抓不住感觉，藤叶九天揽月星光的三月，孩子孩子岂不见血，闪耀的钻石不会埋没，最早发誓从没来过，到处找你过世在混天过日，可曾唱的口吐白沫。 Say wait，无名一说不来问妖，一山还有比一山高，还一声笑滔滔两岸潮，浮沉随浪几几招，江山笑到我了，好的好的好的，接到麦克唱好听，我还在陶醉呢，我在那块儿，我想唱一首那个歌，
灌篮高手那主题曲叫啥来的？好想大声说爱你。他进球了，他进球了，家人们！像阳光在冬日里漫溢，像晚星照耀整个天地，温暖又意外，你会出现在我生命里。像人生突然按了暂停，像好梦让我不相信，因为有你在，一切都成。你在冷河彼岸向我看，我被分成两半，不安，一半沉迷，一半清醒。 I crazy for you， 好想大声对你说，却又沉默，无数次和你擦肩而过，难道害怕太快有结果？到底是什么的结果？想要大声对你说，不再沉默，不论在世界任何角落，人海交错，总有你过，是你让我躲不过。在我们有限的生命里，多少话不说会后悔呢？用我最后的勇气去等待一个奇迹，当千万颗流星在天际，当千万人流下泪滴，我会呼喊你的名字 I'm taking away， 想要大声对你说，沉默，无数次和你擦肩而过，难道害怕太快有结果？到底是什么的结果？想要大声对你说，不再沉默，不论在世界任何角落，人海交错，总有一过，是你让我躲不过。 I wanna cry for you。时间恰到好处，我老忘调啊！来，海星老师接。你跟的是这个版本的伴奏吗？这个，这个吧，就是深入人心那个版本。啊
我一直不知道这首歌叫啥，你知道吧？啊，我学学。这好像不用学，好像就会这个，会日文的，日文听过，你知道吗？我不行，我不能对比，一对比不行，就不能对比这个，不能换，不能唱这个，唱太好了。哎，我刚才脑子想什么歌来着？笑风花年少，春花秀处浪高，恩恨地中也够笑，不如地久一笑，海角天涯路千条，笑容我自走我道，管他昨夕与明朝，只求能共你醉今宵，沧海一粟人笑傲，十六四心平静浩荡，不惧江湖凡人的痴笑，只愿与你相识到老，只醉只哭人寂寥，胜负成败云过烟消，写下决战天下的狂傲，唯愿共你笑傲天饶。笑风花年少，春花秋处浪高，恩恨地中也够笑，不如地久一笑，海角天涯路千条，笑容我自走我道，管他昨夕与明朝，只求能共你醉今宵，沧海一粟人笑傲，十六醉心平静浩荡，拂去江湖凡人的痴笑，与你相会偕走老，几醉几哭人寂寥，胜负成败云过烟消，写下决战天下的狂傲，唯愿共你笑傲天饶，沧海一粟人笑傲，十六四心平静浩荡，拂去江湖纷争的喧嚣，只愿与你相携到老，几醉几哭人寂寥，胜负成败云过烟消，写下决战天下的狂傲，唯愿共你笑傲天饶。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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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们不得理解我一下呀！我这不刚回来吗？我几天没见了啊！我几天没，你们都几天没那个见着我了，对吧？我是拿命喝，拿出去玩命去了，你知道生死局。生活多不容易啊，生活多不容易啊，没开完呗，没开完嗓子，回来就黄马被隔离了，是吧？怎么感觉你们都不太信呢？我看你有点，怎么有一种嘲笑的感觉在这呢？对呀、啊，我感觉那什么的是吧？太难了，真难了，成难了。我东北，我也东北的。我跟你讲，米诺咱俩老乡，但是我是黑龙江的。你不辽宁的吗？
我记得我在辽宁，我一刚退伍的时候，2013年的时候，刚退伍回来的时候，在那个辽宁沈阳那边待了一年。对，沈阳是吧？我在红房那边，你知道吧？我在红房那块儿。对，我记得那时候住在红房那个位置，红房什么地儿我也忘了。对，好多挺多东北的，不少反正，不少啊。来首《若醉》。千云皓月，不似山花冷漫，昂首仍是那道云寒。我曾拾起长安玉树繁华，照亮你红尘路来终点。若醉一夜，梦尽残欢，梦里谁的笑颜，人凡浮华不浩瀚，这句才结果真可永远，难以言是前世相恋成烟。梦醒时跳银针灯时将能飞轻烟，逍遥停留岸，心不交头，浴火绚烂。我曾将那飞行体与描幻，照亮你驻守的银河畔。树在悲喜尘缘，看尽一生悲欢，枯烛落云雨消散，独留一滴红颜的痕，徒心中若下雨忍着泪眼，破晓时谁家胭脂蹉跎在了指尖。若醉百年，轮回冷淡，将悲喜都看淡，青丝比秋霜染点，人寂寞离愁别时平淡，回眸间谁与我渡过忘川，黄土坟前那一杯浊汤名为眷恋，今世若醉可换来生相见。一首《寒衣不渡》。
恰风又成声，东风拂下落尘，袅袅烟尘，云来绕九分，念色可人。行了，又气死我了。谁负一人独口只是孤灯，为利他人演得假与真，几次坦诚已不过自欺欺人，莫令死别错离分。月色渐低了冷了雨啊，几次彻骨如三黑高，日夜霜风曾阻拦，回首梦已成人，相望江湖不相论，未知望孤守作舍。想吃饭，他人不可知道，不必他人言断假或真，假意坦诚，终归是自欺欺人，偏念死别做离分，一夜不记曾爱啊。几相思雨花咖啡换不回的故事观，他必是清醒的而起来与赠黑人，越知其美句可可粉沙荒草傲生啊，如何把酒尽风和唱，来世只将溪水染，这花徒留恨怨，再不知与之方寸，渡口轻烟雨不恨不相问，不肯忘记的日文，下一辈是做归人。哎，稀碎啊，有点不好意思。哎，我现在在愁啊，你说公英歌会主持是可以，你唱歌我要唱啥呀？我觉得我什么歌都挺爷们的，你说这事儿闹的，哎，我想尿个尿，我先尿个尿，来歌手的时候帮我放个麦啊，我不行了，喝水喝多了。
好了，我洗完手了，你不用琢磨这个问题，不洗，洗过了。我现在必须要证明自己是一名古风歌手，因为我看到那个新发的那个小满的那个麒麟啊，我每次看那个评论的时候，我以为这次评论啊也没啥评论，我也没有唱别的地方啊，然后看评论王日天我丢了，对，人跟我来一句正宗 rap，我正宗 rapper， 我的天哪！是啊，好多人说我像 PG One， 我都没仔细听。我录一个。我录一个。你不信你走大脑都是吞天大道大步走的不怕一切弄个心在酒精不堪三个字里只有成功的大陆终于迈进几次圈我们把呸卡过词了重来唱一下刚才那个卡了一下节奏卡了一下节奏不行你不信你走大脑都是吞天大道大步走的不怕一切让我现在酒精不堪这个色的自由成功大陆中年梦一起自觉我们把派都在我跟着说个招不管你有多个招不服气的按个雕装备只能摘得掉非常门的快刀谁的江湖三分天气我就没了你的相处吃亏了 fuck 让我们给你上堂课下课就见不像啊也不像啊越想开天门不像啊别叫醒我不认得想为了下线破我就试一下这一段你知道吧快进一下不用录不用录不用录啥呀想为了下线破别讨厌我就忍风过也不错让视线断了顶让身份证断了颈呼吸都掠过卷不起那滩欲烂的泥经不起八零身高经不起岁月的大门城墙经不住诋毁经不住怎么在笑得住前面的下的冲当一个人一把剑一壶酒一步脚一插一步登天一口气一股劲一把火烧尽了黑暗你不能是人让你此刻记住我刻在了铁石上的豪言那就请诸位都来给我做个证天下风云出我辈一入江湖岁月催黄土霸业谈笑中不是人生一场醉别叫醒我不认多想为了下线破也讨厌我就忍风过也不错别叫醒我不认多想为了下线破我的兄弟们在山里什么摆造型我要给你看到过的听到过的那些所有话的火烧家里一起还要顶我要把这天气直接全部染之后再化作一朵六千里的火烧云从不当家的那少林从不当家的那少林我要带着我的气质我的简单带着我的兄弟们在山里什么摆造型我要给你看到过的听到过的那些所有话的火烧家里一起还要顶我要把这天气直接全部染之后再化没气儿有点小感冒不行有机会的录个完整版的行吧有机会的录个完整版的有机会的好吧录个完整版的好吧这个东西翻唱这个玩的这个这到我这都是那什么了我跟他唱差后背抽筋了刚才进入的状态是我太久我好几天没唱歌了
我刚才听了一遍，我应该可以。星星光彩动着白云，像万星交流整个天地。论坛有一百，你会出现在我生命里。好像不是这么唱的呀。夏日星突然暗的暂停，幸好梦让我不伤心，因为有你在。怎么不得劲儿呢？真不堪，我被分两一半沉迷，一半清醒 ，Crazy for you。想要大声对你说，却又沉默，不出此刻你擦肩而过，难道还不会太快？到底什么是结果？想要大声你。不行，接不上词儿。不是，总感觉他跟日文会丢几个字，你知道吧？他会丢几，我会感觉丢几个字，你知道吧？唱的时候感觉丢几个字，就按照唱日文的那个，听着那个东西。对，我没学好了，能好一点。总有人间那么一凉风，还我等大等大的前梦。且从容，人间一两风。窗下初雨初日落，一晚半江蛙声满江心又点燃，我将烟火吹尽万山川，最抚平心宽，云外的月光柔软，但愿总有人间一两风，偏偏天我十万八千梦，但愿岁月如歌来去皆从容，但愿总有人间一两风，偏偏天我十万八千梦，愿你凝眉开眼前都有人懂。下初四季三餐一晚，天黑总会有一盏灯去暖，我将鲜花在满山外山，陪风回夜路转，天涯满远方长安，愿总有人间一两风，偏偏天我十万八千梦，但愿岁月如歌来去皆从容，但愿总有人间一两风，偏偏天我十万八千梦，但愿不然愿总有人间一两风，偏偏天我十万八千梦，但愿岁月如歌来去皆从容，但愿总有人间一两风，偏偏天我十万八千梦，但你难免会啥玩意。
口水啊，不好意思啊，对不起。我给大家安利几个歌手，小满的妹子们，你们除了每偶尔的时候在古风厅听古风的时候，这么讲，我最近因为我跟艾森现在唱歌真的音准啊，然后声音的颗粒度就是颗粒感非常饱满，还有真假声的那些位置技术很牛，技术很牛，唱功可以数一数二的。你们有偶尔的时候去可以听听乐团歌手艾森唱的歌，好听好听，唱的好听。对，然后还有那个像关云婷啊，还有这个克克的高音也很好啊，都不错，都特别好听，都特别好听的啊。然后还有贝特的声音也很好。他骂你们向我告状就行了，你看我怼不怼他就完了。他要敢欺负你们，你们直接向我告状，你看我搞不搞定他。真是的。你们真的有心啊，或者是干嘛，其实可以去多多的去观察一下贝特。大家可以去观察一下贝特。贝特的人性格也很好，北方人啊、性格很好，唱歌嗓音也是很男人味的啊。然后跟他老婆的这个关系也非常好，你们大家没事也可以看看这个贝特，知道吧，多关注一下他。别的什么团的人我不认识，我只认识奔特，我只跟他比较熟，那个别的人我没有听过他们的歌啊，得让听一听啊。没有啊，我只是想给你们安利一些歌手啊，对吧，安利一些歌手嘛。腾哥这人能处是吧，还行吧，还好吧，还好吧。MK 我想起来了，你们说的 MK 是叫他们管他叫麦克对吧，我跟他五年前认识，还是四年前有一场比赛，然后那个时候我不是签约了虎牙嘛，那个时候签了独家一年嘛，对，有一场比赛我记得对吧，啊，是吧？我就记得那个签了一场比赛，打了一场比赛，然后我拿了名次。哎，没办法，实力在这摆着。你看看这事儿，你说闹的，你这我记得，我在我记忆里，他的高音好像挺亮的，我记得。哎呦，我好像是并列第二，好像是我跟谁并列第二来着？对，我好像把人打火机拿走了，并列第二好像是对。第一是一个女孩。可有钱了，长得可好看了，唱的舞台挺好，反正舞台挺好，你女孩反正我没心动，没有。别人笑我太疯癫，我笑他人看不穿，不见武林桃节目，无花无酒锄作田，都挺好，都挺好，有能力，有能力，有能力，他综合嘛，对吧？有能力，他综合嘛，卖酒钱。唐伯虎啊，那我得打开我的那个。乐团的大神鼓挺多的，对，我虽然是安利了啊，所以我虽然是在安利一些就是很好的我比较熟的一些歌手啊，就是跟我走的比较近，不能说那什么，就是我比较认识比较时间长的一些唱的好听的一些歌手，对吧，别当然了，马汉的歌手唱的都挺好听的，就看你们萝卜白菜各有，哎呦严谨吧，还是别说了，就是你们萝卜白菜各有所爱吧，你们爱咋咋地吧，就别让我说话了，我别这么说了，我就说得罪人个屁的了。
我们来一首，想一想啊，唱一个什么歌？我之后可能就不怎么上线了，各位，因为最近除了疫情啊，然后我这边我还是要跟你讲，我又要搬家了，我可能不怎么上了，我又要搬家了。我这边的房东又卖房子了，十一月中旬房子又卖了。对，因为就是我给大家解释一下，我住的地方是工业园区，然后就是外地的一些老板过来投资的比较多，还有外资企业、新加坡企业。然后苏州这边只要有疫情就封一个月，就封城一个月，你懂吗？然后商场什么的、饭店全部关掉，全部关，不能堂食，一个月不能堂食，也就是一个月不能去，一个月饭店不能开门，然后这边就他们都过不下去了，你明白吧？然后这边我可这个房东不是苏州本地的，是外地的，他这边可能就是要把房子卖掉，太惨了！我上个月刚搬完家，那个房东把房子卖了，这个月这房子又卖了，这边房价还挺贵，对啊。怎么办？没事，我找了一个本地的，我跟那个我已经找好中介了，我找了一个本地的，我考虑买一个，买不起啊，这边一平米八万啊，我的妈呀，吓死个人！隔离完呗，消失一两个月吧，我就准备换到苏州，先在这边找到个找个地方，然后待两三个月，租个三四个月，然后去直接去杭州了。光在春城墙前陈秀进了掌纹，千针万绪穿梭不是永恒，普渡的机上温存用尽悲剧传闻，是护我天真，并非谁说恨我们擦当口前世的门，曾够一世妄想永何在今生，可你的眼神多么生，双唇多冰冷，我想唱出碰你的余温，但思念一次一次自是莫怪春风一阵一阵吹逝，如春草一次一次心事是我的琴声一再等，当你一直一直疼痛记得缘分再已无来生，当爱恨如潮汐多残忍，这天下来世轰轰，痴痴空空，回首改了面容，数不尽今世纷纷，日间深深剩几寸，若要问是我愚钝，是我天真，是我不想懂，缘分若停顿，轮回何用，谁说恨我们才能够前世的门，怎顾一生妄想永日在今生，可你的眼神多陌生，双唇多冰冷，我想触碰你的余温，当思念一次一次自是莫怪春风一阵一阵转身，如春草一寸一寸现身，是我的琴声一再等，当命运一直一直疼痛气对缘分再已无来生，当爱恨如潮生多残忍，这
夏天将来是红红，去是空空，回首干了面容，数不尽今世纷纷，日渐深深深几层。若要问是我愚钝，是我天真，是我不想懂，缘分若停的轮回。不是，我跟大家解释一下，我这两个月不是是唱不了歌，不爬麦，没办法，我除了搬家以外，我还要做手术呀。然后之后我养好了之后，虽然是微创，说是一两天就能出院，一两天就能出院。微创的话，那我也要把伤口养好呀。我肾，你们不知道呀？没有。我这个不是什么大病，我没有得病，你知道吧？就是因为之前就是这两年不好好照，不好这个不好，就是不健，这两年身体不是很健康，然后就是喝酒熬夜比较多，然后不是结石，是身上长了一个特别小的瘤，身上长了一个瘤是良性的，就微创，医生说了微不什么痔疮啊，想到哪去了，肾上，就长了一个小的，要做个微创切下去就好了。对，我问题不大的，我没事儿，问题不大的，这个正好还能养养嗓子，是不是？虽然我嗓子虽然没啥太大问题，好到好多年前可能是有问题，但都好了，那都治好了。烟没事，我只不过这两年熬夜比较多，怪什么呢？怪谁呀？怪你们之前都不在，懂吗？你们要是都在的话，当时我就不会过得这么难了。你们那个时候也没回来，那两年的时候只能对吧，很难了。要早不知道就是吧，我还熬夜干嘛吧。跟有钱有什么关系啊？不是跟有钱有什么关系呢？你因为那个时候疫情又不是很严重，如果人气高的话还可以接活动，接一些演出什么的，然后歌曲还能接一些商单，跟有没有钱无所谓的。有的时候人气能决定很多东西的，人气能决定很多东西的。不过挺好的，我觉得现在不是很累，现在我感觉不是很累，都习惯了，没给你们卖惨，都习惯，我都没当回事儿，你知道吧？我跟你们讲，我弟弟那人家才是呢，人家那两也是今年他99年的，那胃切了，做了一个袖珍胃，你知道吗？切了三分之二的胃，就留了一个，这个是这个胃，它不是有一个边吗？往外骨它是薄的，然后内壁它是厚的，你知道吧？他把那个内壁留下来了，外壁都切掉了。我跟你说，啥事儿没有。他就是这种大手术都养了，这种大手术他养了不到半年就好了，知道吧？不想着我就做个微创，好像你们之前感觉好像我没了一样，想多了你们，不该跟你们讲。我真是的，我这两个月是为啥？我怕我唱的时候我肾疼，你明白吧？我唱歌的时候我肾疼，然后之后呢，就不是海疼了，你懂了吧？所以说只能聊天，到时候唱歌也不能唱狠的，就可能说唱个温柔的，不能使劲，你知道，肚子不能使劲这么唱。我跟那个回头我跟那个花君说一下，我说到我做完手术的时候，我要改个名。改个名不叫海腾，叫先叫肾腾两个月，回头再改回来。对，完事之后再改回来。细雨的漂浮笑得太远，亲吻中表达在鸣沙中搁浅，沧海桑田一夜，浓绿似花的魂牵。最近好忙呀，不要担心我，没事啊。
白绫纱，青丝发，你眉眸映如画，恍惚间向往早已无话，心如麻，千古怨不韶华，那一瞬轻刹那，心莲花转身滴流如雨下，抱琵琶声声叹，咫尺却隔天涯，空回首一场世事繁华如昙花，红烛下烛风花，今生烟一起下，桃花尽转身寂寞的喧哗，夜壶更干的轰动，一样江山长卷曲一繁华，被历史风化，你我一生的牵挂，沙弥呀花前月下，花满天黄沙，红烛下烛风花，今生烟一起下，桃花尽转身寂寞的喧哗，想为你想为你多，天下起伏天下，我与无缘心思中挣扎，念誓言咫尺天涯，相望已无话，夜无更寒的空洞，一样江山长卷却也繁华，被历史风化，你我一生的牵挂，沙与阳花前月下，花满天黄沙，岁月沧桑。花，我没事，人医生都说了，人说我这个手术啊，说过一两年每年体个检，它不增大就啥事儿没有，都有很多人有这个东西然后都不做手术，你知道吧，我寻思有这个东西我感觉我身体长个什么玩意儿，我有点不得劲儿，我就赶早尽早就给它没了就完了，对，就根本不是很严重的东西，只不过我这个人胆儿小，你知道吧？那是肾上割，哎呦，对不起，对不起，战友，对不起，对不起，聊懵了。